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阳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暂至移植离苦轮。26十守一，武器朝颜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瓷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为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灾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福海淘，士农及公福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患病也却灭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祟是安宁，葫芦甜言亨利贞。诵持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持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皇化念，皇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却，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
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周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梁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祈祷文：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心知信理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简文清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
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祈求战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世界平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祈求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国安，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恭送完毕，祝福各位前贤身体健康、华喜充满，家庭幸福，大户红展。谢谢，谢谢点传师，也谢谢各位谢谢思婷帮忙，谢谢，谢谢感恩感恩，谢谢，感谢恩感恩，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，回有向空来花莲玩，好，拜拜。晚安晚拜安，拜。经理晚安，感恩感恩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感恩，大老师晚安。好，晚安很优晚秀的前贤安晚晚安，安晚安，经理晚安，经理监护啊晚安，晚安，还有领任啊，经理啊，晚今夜安前贤晚安，感恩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哦传晚安师慈悲，晚安，组长晚安了，前贤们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